大家好，今天我来教大家伴奏提曲大师，教你如何制作混音效果。首先打开伴奏提曲大师 App， 在首页点击底部小十字按钮，我们在弹出菜单中选择文件导入音频文件，选择一首你喜欢的歌曲。我们来起一个不错的名字吧，这样歌曲就成功导入啦。先试听一下。还不错哦。然后我们点击熟悉的3个点，弹出菜单中选择人声伴奏分离，然后开始提取人声和伴奏2个轨道。完成后，我们看到有3个轨道：原始音频效果、人声效果、伴奏效果。可以在播放的时候任意切换3种效果来试听。底部的灵动岛滑块就是控制播放进度的。我们来点右下蓝色的小按钮，开启混音模式。下面的灵动岛还是控制播放进度的。看到有2根薯条，分别是来控制人声伴奏2轨道的音量。根据你的喜好，可任意调节。试试效果吧。根据调整，我们可以合成自己喜欢的音频文件。合并成功后，你可以按照喜欢的格式导出，或者生成手机铃声。快去试试吧。